五月是报税的季节，而且还记得要缴房屋税。花莲地区的房屋税单呢都已经寄出了，地方税务局表示，如果民众没有收到或者遗失，可以向税务局或者是各个乡镇市公所来申请补发，也可以上网直接申办补发和缴款。房屋税缴纳期间是5月1号到5月31号，今年花莲地区开征件数有95000多件，税额超过了5亿7000万元。地方税务局表示，缴款书在4月份已经全部寄出去了，民众如果没有收到或者是遗失，可以向地方税务局或者是各乡镇市公所来申请补发。房屋税的缴纳期间是5月1号到5月31号，本县的开征件数是95000多件，那缴款书已经在上个星期全面的寄发，民众如果没有收到缴款书，可以至税务局、税务局义里分局或者是乡镇市公所的柜台申请补发。那另外更便利的方式是可以到税务局的网站，透过线上申办补发缴款书。那针对缴纳的方式，除了传统的到金融机构的柜台、便利超商柜台临柜缴纳以外，还可以透过手机扫描缴款书上的 APP 来做缴纳。那针对线上缴纳的部分，也可以运用自然人凭证，那做电脑上面的线上查缴税。税务局鼓励大家多使用网路线上查缴税款，既方便安全，又可以参加抽奖。有任何房屋税的疑问，可以拨打免付费电话0800-000-321，或者是03-8226-121-232-239来查询。记者会华视报道。